吗？环保署竟然查出全台湾七大净水厂水中都含有有毒物质人基酚，那么其中供应150,000户的凤水净水厂超标，甚至是第一名。人基酚吃下去真会有问题，会干扰内分泌，降低你的免疫能力，甚至呢还会出现烦躁易怒的状况。环保署查出台湾七大净水厂里头的水质都含有人基酚的毒性化学物质。什么是人基酚？其实它是一种环境荷尔蒙，广泛用于清洁剂的添加物，会干扰人体的内分泌系统，降低免疫力，造成烦躁易怒。来源都是家庭用的清洁废水，排入海洋溪水当中。通常自来水厂就必须要先透过净水功能，要先过滤掉，因为这种人基酚至少要高温300度才能够完全挥发，如果没有，就会随着饮用水慢慢累积到人体里头，影响健康。但是净水厂只是把关动作，真正的根本是不要使用有人基酚成分的清洁用品。尽管政府早就禁用，但还是有厂商违规继续使用，不知情的民众使用之后排出，这样的恶性循环才会让我们的水始终摆脱不了喝了不安全的命。会分解出三聚氰胺吗？有学者建议必须清水冲洗5到7次，以这个碗来举例，冲完里面外面算一次，这样不断反复。这第四次咯，好，第五次，几个到了3次、4次以后呢，几乎呢已经感觉到它已经没有那个清洁剂的感觉了。把它先擦拭过以后再洗，就非常的干净了，就不会浪费这么多的洗剂跟我们的这个水。真的很浪费水，能不能抓出清洁剂中的三聚氰胺，从根本把关？根据美国 FDA 的资料，可能被使用在清洁剂中的三聚氰胺作用在杀菌，却恐怕分解出三聚氰胺，只是清洁剂的包装上并没有这个成分标示。它列的是有限的部分，那有些这些工厂里面它的秘方它没有露出来，所以这些都拿捏不到啊。到底台湾有没有业者使用？因为没列管，环保卫生单位都不敢打包票，家庭主妇还能够改用小苏打粉这些天然的清洁用品，但外食恐怕就难免。餐厅大量清洗碗盘，清洁剂万一没洗干净，会有多少三聚氰胺吃下肚？恐怕需要相关单位进一步研究把关。年关前大清扫，很多家庭主妇呢买来了很多不同品牌的这个清洁剂，有的时候呢会做一些混合，或者是清洁剂加上漂白剂。市面上各式各样清洁用品强调超清洁功能，成分几乎都是强酸，不少家庭主妇为了洗得更干净，干脆把不同类型的清洁剂加上漂白水，小心这样的动作恐怕会伤害人体。将坊间两种清洁剂再加上漂白水，然后再调和在一起，在保丽龙上轻轻一滴，就可以发现有些微的凹陷。不少菜市场都会贩卖含有清理 IC 电板的氢氟酸清洁剂，堪称是化骨剧毒，导致低血钙。不过婆婆妈妈多半不知道，但是下回使用时要注意，一次只能使用一种清洁剂，否则伤害人体而不自知。每天洗澡都会用到的沐浴乳，每天和皮肤亲密接触，但当心会洗出病来。根据华视新闻掌握的独家消息，沐浴乳里面有一种成分叫做 parapen， 它是用来防止沐浴乳变质的防腐剂。不过，医师在乳癌的切片报告当中也发现 parapen 的这个成分。而事实上，市面上三成的沐浴乳含有这种可能致癌的物质，如果说长期使用超过10年，有可能就会有危险。轻轻按一下，瓶子马上吐出浓浓沐浴乳，水一冲3-2下，马上清洁溜溜。但看似平常的沐浴乳，竟然和乳癌有了关联。医界在乳癌切片中发现了一种叫做 parapen 的成分，就是藏在沐浴乳中，用来抑制沐浴乳变质的防腐剂。会经由皮肤吸收，而且实际上他在实验室上发现，它有类似女性荷尔蒙的作用。会造成这个乳癌细胞的一个繁殖。由于帕拉芬不会造成皮肤病变，所以一般人使用都不会有症状，完全亲肤。一旦使用超过10年，就可能诱发乳癌。小孩子的皮肤解毒能力差，也千万不要碰触。记者实地直击卖场，货架上含有帕拉芬的成分的沐浴乳就有高达30%。很多人都有，每个品牌却又都强力去污，到底里头装的成分合格吗？消基会调查市售18件预测清洁剂，发现威灵顿的预测洗洁剂和爱买自由品牌2件都含有环境荷尔蒙人基酚，按照环保署规定根本不得检出。主要造成的这个问题是会造成比如说乳癌，
然后会造成比如说男性的这个不孕啊、哦、睾丸变小，精虫变少。尤其83%的预测清洁剂都属于强酸强碱，使用后皮肤会红肿刺痛，所以建议您最好选择 pH 值在5到9的弱酸性商品，打扫厨房、厕所，甚至擦玻璃都要戴上手套、口罩，避免吸入或接触到化学成分，危害健康。洗衣精加柔软巾是现代人洗衣服的标准配备，但是您知道吗？这里头都很毒，毒到破表。已经有一个数字爆了。这些毒到破表的东西正是常常加在一般清洁剂里的 VOC 挥发性有机物质，包括了二氯甲烷、对二氯苯、多氯乙烯、甲苯、苯、耐、甲醛、乙醛等等。这些挥发性物质还会引起肺癌、皮肤癌或者是过敏等等情况。但不幸的是，不只是洗衣服用的清洁剂，连洗发精、空气、芳香剂里面全部都有，而且越香越毒。不信的话，再来一次。哇塞，马上破表，76.5破表。专家也建议了，除了洗头洗澡的时间加快保持通风之外，在洗衣服晾衣服的时候有几个诀窍，包括洗衣服的时候记得多冲洗一次，脱水的时间由5分钟延长到9分钟，那么接着晾衣服一定要在通风的地方，最好加个电风扇开个弱风，同时记住了衣服的间隔一定要维持在10公分以上，而且无论如何都不可以晾在室内。